来还。看，这叫打嗝花，它的种子能让人不停的打嗝，如果不及时治疗，种子就会在人体生根发芽，一辈子都会打嗝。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烦你东西了。哎呀，哎呦，肩酸。啊，肩好酸呐。啊，哎呦，我这腿怎么样？你说。哎呦，哎呦呦呦呦呦，哎呦呦呦呦呦。不疼，我跟你讲个秘密。